据央视5月20日报道，美国驻联合国代表团发言人称，美国不会支持此前法国总统马克龙提出的为巴以双方能尽快停火止暴、持续同各方展开磋商的提案。这已经是本轮巴以冲突以来美国第四次阻挠安理会就冲突正式发生了。美国常驻联合国代表托马斯·格林菲尔德并且称，美国方面一直明确表示将集中精力进行密集的外交努力以结束暴力，美国不会支持那些美国认为会破坏缓和局势努力的行动。在拜登与内塔尼亚胡的通话中，拜登呼吁将冲突显著降级，但是内塔尼亚胡没有对此进行回应，反而直言称以色列将继续加沙地区的军事行动，为以色列公民恢复平静和安全。内塔尼亚胡表示，对付哈马斯只有威慑和征服两种方式。特朗普政府时期，美国对于以色列可以称得上是偏袒至极了。特朗普在任时不仅冒天下之大不韪承认耶路撒冷是以色列首都，更撕毁了奥巴马政府签署的伊核协议。拜登政府上台后居然重新喊话说要支持两国方案，白宫口风的转变让以色列感到压力，因此这次冲突不排除是以方蓄意挑起的，目的是提醒美国不要忘记之前的承诺。